那关于这个孔的设置呢，其实我们刚刚有就讲了几种方式啊。那我们在规则管理器里面去看一下这几种方式。我先为了方便给大家看呢，所以我把这个数值都是已经设置好的。就是比如说我这一项规则，我里面涉及到哪些孔，哪些这个数据要变动，都已经把它调整好。那这里呢，孔就是设我们这种孔的这个顺序。大家看到我现在是一二二三，然后六七七八就是微孔啊。这时候我看得到，那这孔的列表就是在物理规则的下面来设置的。那当然还有我们这里的这种孔步进的这个最大的这个值的限制啊，还有我们 pad 的这个连接方式。那在对于这个步进孔这一种呢，它是不允许这种 hand pad 或者就是直接相连的，所以这里我们要选择 not allow 这一项。啊，那这时候我们规则把它设置好以后，那我们就可以去那个网络里面去把它赋予给我们这个相应的网络。比如说现在我把它赋给这个网络以后呢，那么这个网络就是按我刚才设定的这种要求去，就是它按步进孔去进行布线了。那这时候当然我们还要去看的是spacing 这里，那么就是在同一网络的这种规则这里，那我们可以控制它的这个间距哈，那么当然能控制的，比如说像在这里强相关的就是 BB Veil 和 Micro Veil 的间距，那就是我盲埋孔和我的微孔之间的这种间距。比如说我现在设的是5个 mil，那当然你可以根据实际情况去修改哈，因为间距这个这几个规则来说，间距变化不大，所以我这里仔细讲这一个啊。那比如说像 Micro Veil 到 Micro Veil 是零。那是因为我希望微孔是相切的这种关系啊，所以我这里给它设置成零。那当然后面还有很多这种选项，我们去根据实际需求去设。那这设完以后，我们同样也是把这个规则去赋予给，就刚才同一个网络啊，就是我们选择同一个网络来演示。那这时候我们回去看一下它的这个走线啊，